1927年底，宋美龄答应了蒋介石的求婚，遭到了宋庆龄的极力反对。宋庆龄认为妹妹与蒋介石在一起完全出于投机，曾经亲密无间的姐妹走向了不同的政治道路。宋美龄与蒋介石还是在上海举行了婚礼，图为二人的结婚照。宋美龄作为第一夫人，即是蒋介石的爱妻，也是他事业上的得力助手，图为宋庆龄左，宋美龄右，两姐妹均无子嗣。宋美龄是民国时期最耀眼以及最有权力的女人，图为开罗会议的四巨头版照片。如此重要会谈，皆由宋美龄来挑大梁。1945年，得知日后投降时的宋美龄